积少成多，水银泻地。这句话用在胡塞武装对美国的斗争中最合适不过。胡塞武装为了报复以色列在加沙的种族灭绝行为，发动了专门针对西方和以色列船只的袭击行动，致使西方航运受阻，外界称之为红海危机。为了解决这个心腹大患，美国联合英国悍然下场，对胡塞武装进行了一系列打击。但无奈胡塞武装是出了名的拖鞋军、游击队，几轮进攻下来，打击的目标还没有自身的导弹贵，而且也没有击中什么有价值的目标，但地处红海附近的美国舰船一次次遭到胡塞武装的反击，虽然好多次都是险而又险地避过了攻击，但幸运之神不会总是眷顾老美。面对胡塞武装水银泻地的反击，美国的损失将在所难免，毕竟老虎都有打盹的时候。在当地时间19日，也门胡塞武装发布声明称，过去24小时内击中了一艘英国货船和两艘美国货船，其中英国货船已被完全击沉，并击落了一架死神无人侦察机。对此美国表示，英国货轮所有船员均已安全弃船，并承认一架死神无人侦察机在也门水域坠落。如果此次胡塞方面说法得到证实，这将是本轮巴以冲突爆发以来胡塞武装首次击沉船只，可以说随着美英对红海危机的深度介入，付出的代价会越来越大。即便是英美不主动进攻，在也门附近海域晃荡，也有打湿鞋被揍的可能。前一段时间不就爆出美国的驱逐舰在不到一英里距离上才击落胡塞反舰巡航导弹，并表示这是胡塞近几月以来距离成功命中美军军舰最近的一次。而此次美英便没有这么好的运气，根据胡塞武装发布的死神无人侦察机的残骸照片看，基本已经证实了死神无人侦察机被击落的结果。虽然美方还没有承认是被胡塞武装击落的，但死神无人侦察机服役多年，技术水平已经非常成熟，不太可能是因为故障原因自己掉落红海，必然是被胡塞武装击落的。如果说击落死神无人侦察机并不算大的战果，但此次疑似击沉商船以及未来可能击沉美国驱逐舰，则将会真正打在美国人的痛处。以美国目前正在红海海域执行打击胡塞武装任务的伯克级驱逐舰为例，单艘造价近20亿美元，船员近400人，一旦被击沉，后果不堪设想。可以说胡塞武装正在对美英发动一场海上游击战，冷不丁的给你一枪，只要你在我家门口不走，我就有机会击中你，除非你两只眼睛睁着不睡觉。而且从结果看，美英所谓的打击胡塞武装来解除红海危机的做法本身就是本末倒置。红海危机之所以发生，是以色列在加沙地区的暴行造成的，只有解决巴以冲突，充分尊重巴勒斯坦人的权利和建国主张，红海危机才能够平息。单单的进行武装打击，只会引起越来越多的中东国家的反抗，美英和以色列也最终会自食恶果。年初愈演愈烈的红海危机似乎突然停止了闹腾，大家目光也都放向了其他战场。难道是胡塞武装已被繁荣卫士成功压制住了？情况并非如此，红海局势持续紧张，危机仍在蔓延，胡塞武装和美西方都没有收手。在这段期间，美国和英国军队对胡塞武装进行了超过20轮的武装打击，在红海该打的打了，该炸的也炸了，但胡塞武装对红海商船的攻击行动并未停止，反而呈现出愈演愈烈的时态。2月19日，也门胡塞武装发布最新战果，过去24小时内击中一艘英国货船和两艘美国货船，其中英国货船卢比马尔号被完全击沉。此外，胡塞宣布的战果还包括一架死神无人侦察机，创下了巴以冲突爆发以来胡塞武装一天内拿下的最大战果。本次战果也得到了多方信息源确认。英国海事贸易部门回应卢比马尔已抛锚，英军人员在现场提供帮助，船舶实时位置跟踪网站也证实了英国货轮卢比马尔号在也门摩卡市以南35海里处已经沉没的消息。美军司令部也证实胡塞武装发射反舰弹道导弹，两艘美国船只海上冠军号
和福尔图纳号被击中，而那架被击落的美军死神无人机在也门赫台达港附近水域被胡塞武装打捞后拍照取证，这已然是胡塞武装击落的第二架死神无人机了。去年11月初，胡塞武装高调宣布使用防空导弹击落一架死神无人机，随后得到五角大楼证实。当然，一场战争下来，击落几架无人机没有啥了不起，俄乌战场每天都有几十上百架无人机折戟沉沙，但死神还真和俄乌那些成片飞的无人机不一样。死神无人机可是美军无人机的流量担当，2020年特朗普下令美国空军正式用死神无人机狙杀了圣城旅指挥官苏莱曼尼将军，同时死神无人机每架造价高达3200万美元，既能够远程控制，必要时还能做到自主飞行，可配备多种机载导弹，包括地狱火和激光制导炸弹装置，最高速度能达到480公里每小时，满载续航也能达到近24小时。国产无人机对标最接近的应该是彩虹五，光看外观长得像亲兄弟，但价钱方面彩虹五要亲民地多，深受网友们青睐。死神无人机接连被胡塞击落，无疑是美国军事力量的又一重大挫败，而这一挫败也在近期新加坡航展上得到了展现。新加坡航展从2月19日开幕，美国带着多款装备有备而来，包括 F-35 战机、空中加油机、大型军用运输机等，但怪异的是，在主办方公布的清单中还有死神无人机的公开展示，但是在实际展示环节，死神无人机却被藏匿于军用运输机的货舱内，至今没有进行组装，多少是为了避免尴尬吧。不过话又说回来了，连续被胡塞武装击落两架死神无人机，美军也确实没面子。红海危机以来，美国先是邀约数十国组建繁荣卫士联盟进行护航行动，结果就是被各种啪啪打脸，眼看组建联盟无望，干脆只带上最忠诚的小弟，对也门胡塞武装进行几十轮空袭，可谓是花大力气大代价护航。那现在效果如何？英国劳氏海事情报的数据显示，自1月11日英美联军空袭也门以来，通过曼德海峡的商船数量不仅没有得到提升，反而大幅下降，目前数量已不及护航行动前的一半。出了大力气来护航，结果护了个寂寞，而试图在一个糟糕的战场上打出威信，结果却是自己鼻青脸肿。胡塞武装穿着拖鞋打航母，骑着骆驼打飞机，美英几十次的轰炸足以证明，只是扔点炮仗就想轻易拿下一个国家的历史已经一去不返。如果美国不从地面介入也门局势，单包面空袭完全阻止不了胡塞武装的袭船行动。但关键就在于，美国正在应付一场两线战争，已经没有余力去攻打胡塞武装了。